欺我轻人者，风暴会带来惩罚。别急，小妹若喜欢，多少我都给你捉来。掠过颇多风景，却只为大人停留。我望白云，白云也在望着我吗？我透露出去的事情一定要保密哦。我准备了一份神秘大礼，猜猜看，哼，你一定猜不到。